有缘人，天道在变，众生在洗牌，福报在清算。有人眼中这是乱世，而在觉者心里却是一场集体觉醒的契机。风起于清平之末，火燃于心点之间，旧的业力正在燃烧，新的秩序正被点亮。2026年注定是一个见真章的年份，表面上看是经济重组、格局洗牌，实质上是人心的重新排列。那些坚守旧思维的人会被新潮流吞没，而能顺势而变者反倒能在烈火中提炼出真金。火运之事考的不是手里的财富，是你心中得光。谁能稳住善心，修好德，养足气，谁就能在动荡中看清方向，在迷雾中走出坦途。时代不会等人，也不会偏袒谁，一切看似的惩罚其实是天道在还原平衡一切看似的坎，也许正是命运给你的提点。所以与其惧怕火，不如点亮心中的灯。当众生皆惶惶时，唯有清醒的人能看见天意的慈悲。古人讲3元9运，一运管20年，2004年至2023年是艮土8运，厚重、稳固、踏实。那是一个靠有形立命的时代，房子、地皮、身份、资历构成了安全感的核心。人人都在盖楼，国家、企业、个人皆如此。然而土厚则气质，物极必反。从2024年离火9运开启，一切都开始松动。离卦属火，火主明，主变，主动荡，它照亮一切，也暴露一切。过去20年累积的惯性、依赖与幻想将被火能量点燃，像夏日午后的雷暴，来得急，退得快，却足以改写格局。火的特性是虚、是亮、是快，它让世界的节奏骤然加速，让人心浮躁，信息泛滥，也让所有隐藏的能量浮出水面。火要烧的不会是土地，但一定是人心。谁的根基稳，谁就能在烈焰中稳如磐石；谁的跟前心乱，谁就容易被烧得焦黑。2026年是9运中火势最旺的节点，丙火属阳，午火属阴，双火叠加，象征天火与地火齐燃。这一年考验的不再是外部环境，将转变为每个人的内在频率。第一类人，还在用土思维活在火时代的人，8运求稳，9运求变。土喜欢囤，火喜欢留。有人依旧固守过去那一套逻辑，买房、求稳、盼铁饭碗，结果发现所有最稳的东西开始摇晃。时代的底层逻辑一变，你不动，它就动你。追求拥有已成过去式，未来将是流动决定价值。在火的年代，认知若不更新，最安全的选择反而可能成为最大的风险。第二类人，心火太盛，情绪失控的人。离卦主心，
火旺则心躁，心躁则神乱。看看周围，焦虑、内耗、愤怒、失眠这些症状都在提醒我们，心火已起。现代人被信息包围，昼夜不分，眼前光芒万丈，心里却一片荒凉。若不懂得静养，再多的努力都可能被自我燃烧吞噬。要知道，在火旺之年，真正的奢侈不是财富，是心之定力。第三类人，德不配位，虚火旺盛的人，火运如镜，照见一切虚伪。那些靠包装、投机、表演得来的名与利，终将被炙烤出原形。曾经能靠套路过关的年代结束了，火要烧掉的是浮夸的表象，真正能留下来的是厚德载物、脚踏实地的人。当德行成为最大的护身符，真诚将是最稀缺的资源。第四类人，家不稳、心不安的人。火旺则动，动则散。家是火运中唯一能聚气的地方。许多人在外拼得风生水起，却忽视了家中的冷漠与裂痕。家不宁，则气不聚，气不聚，则运不兴。火年最怕的，将不是外在的风浪，是心火蔓延到家门口。把心安在家，把光还给家，才是这个时代最大的护运秘法。火能毁屋，也能炼金，关键在于你怎么用。老祖宗早给了我们4味药，专治这场火年综合征。第1味药，养脑如春，养肝如木。火运属离，离中藏木，木能疏肝，能生火。在精神层面，就是要让思维活起来，别再固守就有经验，要敢于更新认知，拥抱变化。未来的财富不在土地上，而在脑子里。文化符号、个人影响力、独特见解，这些无形的火能，才是九运的真金。第2味药，安心神，养心性。火旺需水至，水源在心境，不被外界节奏带走，是最大的智慧。每天静坐10分钟，读几页经典，屏蔽碎片化噪音。这些看似平凡的事，都是修行。心若不浮，命自不乱。第3味药，厚德载火，以德养土。火能生土，前提是火有方向，德是方向，是载体。一个人若能怀敬畏，守底线，惜福报，即便置身火海，也能自成光。火烧枯草不留痕，却炼真金玉见亮。德行是火运时代最大的财富密码。第4味药，守家庭，养肾水。肾为先天之本，肾水能治火，家庭是最好的肾水之源。陪伴、倾听、共餐，这些微小的仪式，才是真正的降火之道。家若安，心自稳；心若稳，运自来。2026年是一道坎，也是一扇门。有人被火灼伤，有人被火照亮。关键不在火，而在你面对火
的姿态。天道从不惩罚谁，它只是在做校正。清算的不是命运，是能量的失衡；洗牌的也不是人群，是格局的重组。每一次火劫都是重生的契机。当我们敢于面对内心的浮躁，敢于修复内在秩序，那团火终将化作温柔的光。真正的觉醒不在外界风云变幻，而在你心中那盏灯是否还亮。火劫是命运的警钟，更是灵魂的呼唤。它提醒我们，别再向外求稳，要向内寻光。所以不必怕，火会来，也会去，劫会起，也会平。留下来的永远是那些愿意更新、修心、守得、齐家的明白人。然而很多人以为自己在掌控命运，殊不知早已被命运的绳索牵着走。2500年前，老子就留下过一句经世预言：反者道之动。看似平淡的6个字，其实藏着对1000年后的深切警告。如今的人类正一步步走进他所说的反噬之境，欲望无限膨胀，内心却日渐空洞。我们追着有狂奔，有房，有车，有名，有位，却失去了无的自在，无忧，无惧，无挂碍。越忙越慌，越拼越穷，心被世界撕得支离破碎。那种永远不够的焦虑，正是灵魂的警钟在敲响。老子早就提醒过，人生的最高智慧不在更强，而在知止；不在占有，而在回归。当一个时代过度崇拜强，迷信有，反噬就会悄然开始。那是一种无声的塌陷。唯有回到道的根本，懂得退，懂得柔，懂得空，才不会被时代吞噬。你越追的东西，反而越容易反噬你。当代人最怕的病叫空虚焦虑综合症。有钱的怕没安全感，没钱的怕被看不起，升职的怕失去位置，没生的怕被淘汰。看似在追求有，其实早已被有所控。有人拼命加班30年，换来一套房，却被房贷压得喘不过气。有人省吃俭用买了豪车，结果一次刮蹭心痛3天。这一切听起来像在掌控命运，其实只是被物质反向驯服。老子说，30辐共1毂，当其无，有车之用。轮子的中心是空的，车才能转，房子有空处，人才住得进去。真正的力量不在有，而在无。当你学会抽身、放空、留白，世界的门才会重新打开。如今人们把成功理解成满负荷、满格电、满时间表，可生命若被填满，又哪有空间接纳新的气息？有时候真正的赢不是多拿一点，而是敢放下一点。你越想抓牢的东西，越容易从指缝溜走。这就是老子提醒的反者道之动。一味向外求，迟早被内在的空洞吞噬。唯有懂得反向而行，才能在混乱中保住清明的心。反向思维
才是看穿幻象的能力。当所有人都往东走，聪明的人往往悄悄向西。别人追风口，他找根基；别人抢流量，他稳质量。表面看向慢，其实走得更远。当世界太快、太吵、太热时，安静反而成了稀缺品。生活中也是这样，别人争着露脸，你偏要留在幕后；别人急着表达，你先学会沉默。那些能熬过时间的人，从来不靠吼，而是靠稳。正如老子说，圣人后其身而身先，退一步才是给自己留一条活路。刚强一折，柔弱才能长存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大树刚硬，一阵风就折；小草柔软，风停了又起。天地间的规律，从不偏袒硬的那一方。柔看似弱，却能化解所有的冲撞。秦始皇以铁血治国，15年江山土崩瓦解。刘邦懂得休养生息，汉室反而绵延数百年。刚到极致，必有折损柔能涵养，反得长久。今天的社会也在重演同样的循环。有些企业拼命扩张，资金链断裂；有些人把自己逼成机器，最终身心俱疲。人若太紧，就会绷；太硬，就会断。真正的强，是懂得什么时候该柔。未雨绸缪，备胎计划，技术自研，这些柔性思维才是能活下来的底气。阴阳平衡是最高级的处世智慧。强中藏柔，柔中有骨，这才叫活劲。会进也会退，能攻也能守如水一般，无处不在，又无形无居。真正高明的人都懂得7分做事，3分留白。留白是气口，是转弯的余地。人生并非要一直冲锋，也要学会暂停、关照、沉淀。你累了就停一停，让灵魂跟上脚步。这一停不是退步，你是在为自己，也为天地之气让步。当你在极端里觉察到反面的存在，你就走上了阴阳的中道。焦虑中能找到平静，得意时能保留谦卑，这才是成熟。动时不乱，静时不空，才是真正的定力。回到无，才能重新拥有一切。道家讲，知其雄，守其雌，为天下溪。意思是知道什么是强大，却能安然守柔。这其实是一种更高维度的觉醒。当你不再被有绑架，不再盲目硬撑，当你能从喧嚣中退一步，从欲望中抽一口气，你就能听见内心最原始的声音。那声音轻却真，那感觉淡却暖。它告诉你，幸福从来不是越多越好，是刚刚好。我们要把生活活成一场归还，归还时间，归还宁静，归还那个被遗忘的自己。所以当你感到疲惫、焦虑，被时代裹挟，请记住老子的警告：反者道之动，
所有极致的有，最终都将归于无所有极端的强，终会在柔里重生。当你懂得空，你才真正满；当你懂得柔，你才真正强。有时候，命运的逆转只在一念之间，那一刻，外界突然变好了，你终于开窍了，你开始懂得，不靠运气，只靠觉悟，不求外援，只求自强。你开始不再慌张，不再抱怨，不再把人生交给他人评判。你终于明白，所有的困境其实都是生命逼你升级的暗号。一个人真正的转运，是他在最痛的时候依然选择挺直脊梁，在最穷的时候依然保有尊严，在最孤独的夜里依然不熄希望之灯。当你能做到心不乱，气不泄，光不灭，命运的齿轮就会开始为你转动。不要轻看这2-3年的时间，这是命运重新雕刻你的时段，是你从旧我走向新我的过渡期。一旦你开窍，能量汇聚，机会会动，人生的流向就彻底改变。你会发现，一切早已在暗中安排，只待你觉醒。你的光会照亮整个人生的轨迹。先稳住自己，不要在崩溃里失态。你可以暂时没钱，但不能没气场；可以短暂低落，但不能一直丧。人间的现实很冷，世界的运转没有感情。弱者发泄情绪，只会让别人退得更远；强者沉默，反而让命运让路。你要练就一种即使天塌下来，我也要先喝口茶再想办法的气度。别在朋友圈里诉苦，别让任何人看到你狼狈的样子。记住一句话，你若镇定，命运就慌了。哭可以，但要哭在夜深人静时；痛可以，但要痛在不被打扰的角落。哭完擦干眼泪，继续去做能让自己翻身的事，哪怕只是重新打理外表，整理房间，写下目标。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小事，都会成为你能量重新流动的起点。你要知道，当你走到了撑不下去的边缘，其实也意味着已经接近突围的入口。人生最黑暗的那段时间，往往正是光准备出现的时刻。你的环境决定你的格局，你不可能在一口井里看到整片天空。很多人不是不努力，是困在一个过于狭小的圈子里。久而久之，你会被身边人的眼界、思维、语气同化。他们怕风险，怕失败，怕改变，于是你也开始畏手畏脚。请记住，成长往往意味着离开原来的舒适圈。如果你总是待在那个让你觉得安全的地方，那你永远也触不到新的机会。不必立刻跳跃式改变，但至少要开始打开自己的边界，多去接触新的领域，哪怕只是听一场讲座，结识一个不同圈层的人，读一本让你思维震动的书，都是一种突破。真正的蜕变，不是换个地方生活，而是换一种意识呼吸。财富是能力的放大器，但不是目的。很多人拼命追钱，却从不研究钱为什么会来。
其实财富的本质是能量的流动，当你开始清晰、专注、行动，财富就会自然被吸引过来。大多数人一辈子都穷在2个字：分散。情绪分散，精力分散，目标分散，行动分散。富人和穷人最大的差距不在起点，而在心里。那些真正能成事的人，他们的心如一面镜，不被风吹，不被浪扰。他们不去计较别人的成败，也不浪费时间在抱怨或比较中。他们只是默默地盯住自己的目标，一点一点走。记住一句老话：心越静，财越聚。当你心不再乱，财富自然会来。4. 所有逆袭都是从一次真正的觉醒开始。你的人生要想有质的飞跃，不是靠运气，靠的是那一刻你终于看懂了自己。你开始明白，那些苦难是修炼，那些孤独是进化，那些被拒绝、被忽视的日子，其实是让你学会独立运转。那些痛彻心扉的挫折，其实是在打碎你虚假的自我，好让你真正长出新的灵魂。很多人问我，人生的开窍是什么？我说，就是当你终于不再问为什么是我，开始说该我了，那一刻起，你不再逃避，开始走向命运的正面。你开始用更高的意识去生活，不被琐事绑架，不被情绪裹挟，不被外界左右。5. 中年以后正是重生的起点。有人30岁就放弃，有人50岁才起飞。真正的分界线不在年龄，而在意识。当一个人决定重新开始的那天，就是他命运改写的那天。别怕太晚。姜太公70以后走上大器晚成的传奇。黄忠72岁一战成名，声名大振。吴承恩50岁开始创作，80岁完成《西游记》。齐白石65岁从木匠到画坛巨匠，才名扬四海。所以年龄大不是问题，你只需要静下来，把过去那些混乱、盲目、无谓的挣扎全部归零，再用接下来的2-3年去做3件事：稳心里，别乱；清目标，别散；勤行动，别停。等你做到这3件事，你会发现命运真的开始松动了，贵人会出现，机会会聚拢，资源会流动，生活开始一点点亮起来。那时你才明白，原来一切都不需要别人拯救，你的命运一直握在你手里。从这一刻起，你不再是命运的棋子，而是握棋之人。真正的启示从来不靠声势浩大，它静静发生，不预告，也不炫耀，只在你回头的刹那，才惊觉自己已经跨过漫长的悬崖。起初你一点也不觉得自己改变了，只是慢慢习惯不求理解，也不再向外界申请许可，你开始安安稳稳把每件事做到不愧于心，像是一棵在风中站得很直的树，不再奢望谁来扶你一把。渐渐的，你意识到那些看不见的坚持，
那些无人赞赏的努力，都像是埋在土地深处的种子，表面安静，内里却在悄悄生长。你越是沉住气去做自己该做的事，就越能听见命运在暗处传来的回声。你以为没有人看见，但天地看见了你以为没有人支持，可内在的力量早已开始接管方向。曾经有一段时期，外界几乎给你判了死刑，别人以为你没希望了，觉得你没机会了，甚至有人断言你就此停在原地。然而人生最奇妙的地方就在于，当众人都认为你走到尽头时，你却在那条看起来毫无生气的路上迎来了最意想不到的突破。你没有去争夺，也没有慌张，只是让所有的无望静下来，而真正的转机就在那静止的一刻被你无意间打开。多少人到现在都不知道，那段几乎被世界遗忘的日子，是你生命真正的转折点。你在无人看见的时候，学会了沉住气，在没有鼓励的时候，靠自己撑起整个灵魂，在四下无光的时候，把碎掉的心捡回来，重新装好。那些别人看不见的挣扎，在你心里留下的是更安静、更坚定的底气。你之所以能走到现在，是因为你终于懂了，最初的绝望并非毁灭，那是一种特别的引导方式，它逼你回头看见自己的力量，逼你把依赖一点点拆掉，逼你不再把外界当作唯一的答案。你在黑暗里学会了辨认方向，也在沉默里懂得了如何让心稳住。如今的你，看似轻松，看似顺畅，看似把一切处理得得心应手，可你自己比谁都清楚，这份平静来之不易。表面上你不争不抢，风轻云淡，仿佛事情一到你手里就会自动变好。可回忆起来，那些风口浪尖的夜晚，是你一个人熬的。你不是没痛过，而是痛到后来懂得了不必在痛里作声。你不是没怕过，只是怕到最后找到了更大的勇气。你的眼神干净，是因为你不再把自己困在苦难的框架里，你已经能从容面对生活的起伏，也能坦然接受命运的安排。你开始明白，所有发生的事情都像是生命对你的一次次温柔推动，只要你不退缩，他们就会引你走向更宽阔的地方。你没有某个专属的依靠，但你的依靠却无处不在。你在风里有风的托付，在雨里有雨的洗涤，在任何境遇里都有某种无形的力量悄悄支持着你。你越信任，它越出现；你越稳住，它越清晰。你以为自己孤身前行，其实你走的每一步都在被宇宙轻轻接住。最令人动容的是，你终于明白了曾经那句让你困惑很久的话。你之所以与世界格格不入，是因为你忘了自己本就是世界的一部分。当你真正把这句话融进心里，很多卡住的地方都会自然松开。你开始感受到自己在世界的节奏里并非异类，而是源头相接，是频率相通。你踏出去的每一步，世界都会为你让出一条路。你心里有什么，
外界就会用怎样的方式回应你。走到今天，你已经不是当初那个需要人牵着手走的小孩，你已经能自己走，而且越走越稳。盛世莲是需要你慢慢品读的地方，你越认同自己的存在，世界就越愿意用慈悲来包围你。请相信这句话，命运会绕很大一个圈，让你明白一切靠自己。当你真正明白时，你已经开窍了，而一旦开窍，你的世界就会在短短2-3年内天翻地覆的变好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。如果这个影片让你在某个瞬间突然醒了，那就把这份力量收藏起来吧。如果你愿意让更多人从你的经验里得到一点光，那就分享出去吧，让这份来自天地的温暖从你开始往外扩散，照见更多在黑暗里摸索的人。看完之后，你有感觉到心里突然轻松了一些吗？欢迎写下最触动你的一句话，也许那句话会成为别人继续往前走的信念。也愿你在这场天火之下，不做枯柴，不惧烈焰，以真心为心，以觉知为光，练出一个更透亮、更笃定的自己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。